哎呀，老头子啊，这有什么事非要出来说，还这么正式。你说呀？哎，也没什么，我就是想跟大伙说，我决定让忍冬去城里当佣人。啊？什么？哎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！他去当佣人，那家里的活谁干呢？谁做饭？谁洗衣服啊？那就是你啊，你干得挺好。那谁采药呢？我上山采去。哎呀，你不是腰疼吗？我腰没事儿，这段时间养的也差不多。要真要有问题了，家平不还在呢？我？哎，爹，我可不能去，我还得上学呢，我没法陪您去。不去，不去。来，你过来。现在行不行？你们呢？还有意见吗？啊，不说话就是没意见。那既然大家都没意见，那这个事儿就这么定了。爹，我求求你，您不要赶我走，爹。就是啊，老头子，求求你了。姐姐走吗？闭嘴！这个家现在还是由我说了算，就这么定。哎，爹，我求求你，您不要去，您不要赶我走，爹，求您不要赶我走，我会听话的，爹，不要赶我走，我会听话的，爹，您就这么讨厌我吗？别笑了，你说的没错，我就是讨厌你。我不愿意看见你，每次我看见你的时候，我就想起你偷吃了我的百年和寿物，你吃掉了我的好日子，毁了我的一辈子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恨你，我要让你去当佣人，去挣好多钱来偿还我的好日子，明白吗？明白吗？告诉我明白吗？明白吗你？爹，求求你不要走，爹，你不要走，滚啊你！爹，不要赶我走。郑定，等等，你为什么一看到我就要走啊？有事吗？你的伤不要紧吧？我没事，谢谢你关心。静怡啊，做什么呢？老太太，您过来了，哎，快请坐。好。哎呦，做新衣服啊？蔷薇的，样式好看吗？真好看。静怡啊，什么时候有空，给我们古大夫也做一件，行吗？啊，行。可是之前帮古大夫也做过一件，可他没怎么穿过，不知道合不合他的意呢？哎呦，怎么不合他的意呀？他没怎么穿，是因为你做的，他舍不得穿。静怡呀，虽然说你是蔷薇的奶娘，可我们古家上上下下，大大小小的事情，你都照顾得那么好，我打心眼里头感激你。告诉我，你对我们古大夫印象如何？古大夫沉着稳重，善解人意，而且他医术高明，对待病人也是非常有耐心和爱心。我觉得他是一个充满绅士风度的好人。
哈哈哈！瞧你把他说的这么好，这么说你对他印象不错了。这事就好办了。什么事情好办啊？房经理，请接受我的话吧。为什么要送我花啊？你过来，拿着。静怡，嫁给我吧。不，我不能答应你。为什么？你一直对我那么好，我相信